将军穿越到了现代，竟然惨遭壁咚，而对象竟然是个男人。梁默将蓝云泽按在水池上，打开水龙头，蓝云泽有意识时，水流进入气管，下意识挣扎，水花溅得到处都是，只觉得浑身疼。他是大汉朝的将领，在抗击倭寇，战场十分惨烈，眼看战事失利，心中依旧想的是战死，而不是投降被俘。而蓝云泽已身中数箭，意识开始模糊，随时剧烈的咳嗽。蓝云泽睁开眼睛，对面前人大喝一声，猛地抬手扣住对方脉门，自两拨千斤将人甩开，弓起身子，眼中带着杀意。下一刻被白光眩晕，看着头顶浴霸，蓝云泽疑惑了，光亮的墙壁，亮如白昼的夜明珠，莫非这里是地府阎罗殿？方才被自己放倒的是十殿阎罗。这边梁默单手撑地，利落的翻身站稳，审视着蓝云泽，满嘴国粹，对刚感到的杀伐之气有点疑惑。蓝云泽看着眼前精致的男人，此人竟生得如此绝世美颜，并问面前男人此乃何处？梁默握住蓝云泽的下巴，以为是在装模作样，觉得蓝云泽为了博取直播点击，想出名想疯了。蓝云泽甩开梁默的手，觉得这个男人太无理，告诉面前男人自己不是断袖，让梁默自重。梁默转身给蓝云泽来个壁咚，告诉他如果不是为了报恩，才不管他死活。蓝云泽疑惑地问梁默的身份，被告诉是世上最亲密之人。蓝云泽被梁默轻浮的举动忍无可忍，伸出手指袭击上去。梁默诧异云泽敏捷身手，对着云泽就是一阵 QWE， 云泽不敌踉跄倒下。梁默附在云泽身上调戏着，云泽忍无可忍，向着梁默胸口飞去，顿感身体软弱无力，体内毫无内劲。想着面前画面，云泽觉得老脸一红，羞愧不已。回过神，云泽还是一脸懵逼的看着眼前陌生的一切，一不留神踩着香皂滑倒，片刻在梁默怀中醒来。云泽看着梁默焦急担忧的神情，顿时觉得虽不识年轻这个男人，但身体本能感到亲近。梁默怒极反笑，一阵卧槽，而云泽却用力的抱着梁默。将军穿越到现代，化身小奶狗，还找了个男人做娘。将军在泰安诊所醒来，一个须发皆白的老人拿着奇怪的金属在将军身上比划几下。老人问了几个常识性问题后顿感不妙，听到把梁默当成娘子，惊得老人差点吐血，气得梁默上去就是梆梆两锤。最终老人诊断大脑受创，记忆丢失，开了一堆药片。离开医院，一路交谈，将军才知道穿越到了燕国，还魂到了同名的人身上。而梁默是小面馆老板，将军心想毕竟假商之人，对梁默的粗俗释怀，而面馆貌似是自家祖父转让。两人说着便走进面馆，原来是梁默。接下面馆的条件是养活云泽到25岁，还剩半年时间。将军看来要尽快学会一门生计，然后尽快另寻去处。经过相处，觉得梁默看似冷酷，内心还是很温柔。刀子嘴豆腐心，夜幕降临，将军看着梁默使用现代厨房用具，一窍不通，还被微波炉烫到。梁默顿感无语，无奈的给将军包扎。将军对梁默不断改观，不时将军以为扫地机器人是属小虫，一顿骚操作，梁默拽着将军，一不小心两人叠在一起，搞得两人小心肝扑通扑通的跳。无意中将军打开了投影仪，看着里面的鬼魂，保护欲猛长，想着把梁默搂入怀中，扬言保护梁默。梁默心中一群羊驼奔驰而过，满头黑线，无奈只能把手叫将军使用度娘。将军像是刘姥姥进大观园，最终梁默被何谓汉语拼音打败，满嘴国粹，让将军立马滚蛋。将军穿越到现代，只能靠直播养家糊口，竟然是因付不起违约金。静谧的早晨，将军在女儿的吸气中醒来，将军睡得昏昏沉沉，沉浸在度娘的怀里2天，强迫自己接受新兴事物，也得知已经改朝换代了。不过如今有人相伴也挺好。夜晚，梁默在床边抽着烟，忧郁的想着什么。将军小心翼翼的回到家中，还是被梁默抓个正着。梁默抓着将军的衣领，询问下午去干什么了。定睛一看，原来将军已经把7彩头发染黑，耳钉也摘了。将军不安告诉梁默，染发的钱自己会还的。梁默诡异的笑了，问将军怎么还。将军沉默的看着梁默，片刻后决定走身体原主的路子，直播赚钱养家。况且
违约了还要支付高昂的违约金。梁默看着将军的改变有点吃惊，随后便让将军换衣准备直播。将军头大，以为要换成戏服，一阵比划后换上一身简单大方的衣服，先是抱拳行礼，随后尴尬的开始直播。看着羞耻的弹幕，将军顿感有辱斯文。作为武将，将军舒展筋骨，展示一些拳交功夫。梁默在门口偷偷看着，对将军的才艺有点迷茫。这边将军拱手戳了几次屏幕，都没下播成功。看着主播这么蠢萌，又席卷一波弹幕潮。看到躲在门口的梁默，眼前一亮，弹幕却是一发不可收拾。梁默温柔地教着将军，一旁衣柜看不下去，出来捣乱。将军立马把梁默搂入怀中，用身体保护并深情看着梁默，躲避中两人滚到一起，两人撒着狗粮，直播弹幕乱为一团。另一边一个冷酷的男子看着屏幕嬉戏的两人，邪魅一笑，终于找到你了。将军穿越到现代，难道被掰弯了？对男人大叫宝贝。面馆的生意依旧火爆，清一色的女孩大排长队。将军为了表示自己赚钱养家的决心，站在前台招呼点餐的客人。女孩笑眯眯要加将军的球球。将军看着衣着暴露的女孩，脸颊微红，问球球是何物。女孩捂嘴绝笑，把自己联系方式推向将军。将军皱眉呵斥女孩，男女授受不亲。女孩扶着将军的肩膀一阵娇羞。梁默在将军不知所措中赶到，拒绝了女孩，并宣示了主权，吓得女孩落荒而逃。梁默无奈地看着将军，随后让将军去后厨帮忙。将军的一声宝贝，众人大惊失色，气得梁默上去就要邦邦两锤。将军瑟瑟发抖，既然是最亲密的人，称呼宝贝怎么生气了？随后便释然，要多帮宝贝干活，不时便在后厨大展身手，不仅手速惊人，力大无穷，刀工也是一流。梁默听着将军的一声声宝贝，感觉浑身颤抖。将军被洋葱辣了眼睛，泪眼朦胧的只叫宝贝。梁默听着刺耳的声音，忍无可忍，拉着将军便走向洗手间。众人觉得将军难逃辣手摧花。卫生间内，梁默用冰手帕给将军敷衍。将军拉着梁默的手，感觉好了一点。梁默皱着眉告诉将军，不管是真失忆还是假失忆，过了25岁就滚出去。将军被梁默吓得落荒而逃。将军看着卫生间镜中自己，沉默不语，似乎想到了一些不好的回忆。而卫生间外，将军担心着梁默，又有点无奈。将军穿越到现代，被拳馆馆长约架，竟是因为馆长是将军黑粉。将军踏上直播生涯，耍完一套拳法，下播之际还是想着榜一大哥刷的跑车。直播间飘出不和谐的弹幕，自称七伤拳传人，并对将军花拳绣腿表示质疑。将军一看这是妥妥黑粉，黑粉还在叫嚣着，将军不以为意。随后黑粉要线下 PK 父子局带彩头，将军听到彩头爽快答应。随后将军皱眉，他不知道约定比试对点在哪。随后鬼鬼祟祟的来找梁默，梁默正在健身，随着动作加快，露出一身挖腮的腱子肉。将军顿感受不了，随后梁默拦着将军，在将军耳边呢喃着。将军被梁默挑逗的羞涩不已，小心肝砰砰跳。夜幕降临，将军和梁默吃着烛光晚餐，打听起武馆的事。随即梁默得知线下 PK 的事，将军自信不已。梁默蹙眉，要明日陪同。第二天，武道馆内人声鼎沸，将军赶到，大战一触即发。随后将军拿出手机，让梁默开启直播。梁默有点担忧，和将军说着什么。将军听出梁默的关心，扬言不会让宝贝失望。梁默无奈，一旁黑粉感觉自己被无视，偷袭而来，将军躲闪不及。梁默大叫小心，冲上前保护将军。一阵交涉后，比赛正式开始。黑粉一记猛拳向将军袭来，凌厉的身法隐约带着破空之声，将军如翩然柳絮，轻松躲过。看着一旁担心的梁默，将军准备放大招了，提起内劲，借力翻身而起，抓住黑粉的手腕，抬腿侧踢摆膝，只是一瞬便打得黑粉鬼哭狼嚎。梁默对将军行云流水的操作震惊，随后便觉得越来越看不透面前少年。将军穿越到现代，变身成 gay， 爱上了另一个男人。将军遭遇七伤拳传人挑战，约定父子局。将军在台上制住男子，告诉对方拳法不完整，体内已有内伤，切不可妄动内力，
否则必伤肺腑。男子不信，将军告诉男子，今日切磋到此为止。男子觉得被羞辱，并不领情。旁边梁默觉得男子不识好歹，将军担心男子暗伤，便告诉男子自己有7伤拳的完本可以送他。男子不可置信地看着将军，随后将军跳下擂台和娘子炫耀，将军开心的像个小孩子。梁默紧锁眉头，这不符合将军的行事风格。将军没得到娘子的奖励，有点疑惑的看着梁默，看着往外走的娘子，将军大喊。随后将军无奈的点头，将军神情有点沮丧。梁默转头叹气，手扶着将军的头颅，温柔的夸着将军。将军爱心值满满，心情大好，告诉梁默自己还没有用全力，还可以大战300回合。随后将军和拳师打了招呼，拳师握拳大谢，两人随后走出拳馆。将军看着市场上的水果花花绿绿，有点新奇。小贩儿在一旁叫卖着，将军拿起一个柠檬就是一大口，酸得满脸大汗，顿感灵魂出窍。一旁梁默心疼不已，喂将军吃葡萄，转一下味道。将军吧唧的含着梁默手指大撒狗粮。梁默疑惑问将军，擂台男子出言不逊，为什么算了？将军告诉梁默，都是习武之人，吃过不少苦头，难免傲气。男子并非恶徒，不必赶尽杀绝。买完水果路上，将军不时的调戏着梁默，骚话不断，一路打情骂俏。将军看着路边嘈杂的人群，拉着梁默要去看热闹。人群中一个醉酒大汉拽着女人的头发，女人在地上蜷缩成一团，胳膊上都是淤青和伤痕，不住的哭嚎。将军最看不惯这种小小之辈，就要上前大展身手。梁默有点担心的让将军别管闲事。这时醉酒大汉已举起手中酒瓶往女人头上砸去，说是迟那是快。将军冷哼一声，握住对方手臂，旋转半周往上一推，抢过酒瓶。大汉咬牙切齿上去就是一击重拳，将军轻松躲过，一个侧膝，男人痛得倒地不起。旁边一群吃瓜群众拿着手机录着像，将军担心的扶起面前伤痕累累的女人。这时醉酒男人抽出一把匕首向将军袭来，梁默我顿觉不妙，大喊一声让将军小心。将军穿越到现代，竟遇到了碰瓷儿，原因是他要英雄救美。将军英雄救美，醉汉拔刀冲来，一个躲闪不及，刀子破衬衣。梁默愤怒，这边将军要上前反击，满身伤痕的女人拦着将军。原来受伤的女人和醉汉是夫妻，女人担心将军把醉汉打伤，旁边醉汉也在碰瓷。将军顿觉无语，这两个人绝对脑壳有病，不可理喻。梁默蹙眉，上前为将军解决。梁默告诉醉汉赔钱可以，但是你把我小可爱划伤了。随后梁默大显神威，抓着男人拿刀的手就是一推，醉汉腰带断裂，裤子落地，引得周边众人哄堂大笑。随后梁默把玩着匕首，语气不善的调侃着醉汉，醉汉认怂，落荒而逃。经过几天的相处，梁默得知将军可能真失忆了。回去的路上，将军像犯了错的小学生一样跟在梁默身后。将军觉得女人可怜，去帮她，结果倒打一耙。梁默叹气，安慰的将军，轻抚着将军的小脑袋瓜。将军害羞，满脸通红。路上两个人依偎在一块儿，说着骚话，卿卿我我，看着两人的背影是如此和谐。忽然梁默回头，将军疑惑，梁默找个理由搪塞过去。随后梁默发现有人跟踪，面馆内梁默心魂不宁，难道是他？这边将军要给梁默展示自己的厨艺，梁默依偎在将军的怀中，眉头紧锁，想着事情。面馆外面一个007的打扮正在汇报着什么，另一边俊美的少年抚摸着两人的照片，轻喃道：好久不见，我的美人。将军穿越到现代，反被霸道总裁调戏。面馆内一群穿着时尚的老太太在调戏着手足无措的将军。梁默瞥了一眼窘迫不堪的将军，故意板着脸。这边老太太扬言要给将军介绍对象，梁默怒火冲天，再不管发梢就要变绿了。想着便从一群老太太中救走了将军。梁默拉着将军大猪蹄子，有点无奈，随后让将军去采购食材。将军像个小迷糊一样，有点不情愿的晃晃悠悠去了。回来的路上，将军拎着蔬菜收到了重金求子的信息，打算独自去了结这段孽缘。天色越来越晚，
这边梁默接到将军出事的消息，担心不已，骑着自己的大洋摩托飞驰般的冲向警局。另一边，原来将军已经解决了诈骗团伙，一旁老爷子见将军武艺高强，非要切磋，反被拿捏。休息室内，两人等待家属保释。这边金融大鳄吴静来保释老爷子，并看到老爷子口中的武学奇才，吴静以为将军仙人跳，忽悠老爷子。吴静眼含愤怒，贴在将军耳边一通 ABC。话音刚落，梁默赶到，看到举止不善男人，上前便推开吴静，挡在将军面前，一手搂着将军，一手推向面前的吴静。将军在梁某的怀中心跳不止，面色羞红。这时霸道总裁吴静挑起了梁默的下巴，将军哪能受得了娘子被调戏，挡在梁默前面宣示主权。吴静挑逗的将军手扶着将军的小蛮腰，在将军耳边呢喃着。梁默愁眉不展，看着总裁轻浮的举动，满脑 MMP。将军穿越到现代，遇到电信诈骗，事后在警局与老人发生冲突，随后便碰上了来保释老人的霸道总裁吴静。总裁以为遇到了仙人跳，冲突进一步加剧。梁默看着出言不善的总裁，挡在将军前面，毫不客气的向总裁放狠话，两人唇枪舌战，盛气凌人。一旁将军瑟瑟发抖。随后梁默带着将军向警局外走去，只见血红色暗器飞向梁默，将军大叫不好。梁默轻松拦下暗器，原来是将军刚购买的番茄。总裁面带微笑，语气平静的表示提醒他们忘带东西。梁默暗骂这个阴阳人笑命。随后不由分说的拉着将军离去，而不懂人情世故的将军还在倔强的争夺番茄归属权。片刻后，总裁看向玩世不恭的老爷子，老爷子对将军和梁默二人的武艺露出肯定之色。另一边，梁默告诉将军远离吴静，将军看着醋意横飞的梁默，爽快答应。无意中梁默看到将军袒露的胸膛，十分不悦，说着便脱下了自己的外套，温柔的为将军披上。将军窃喜。两人在警局外，你一句我一句，不要钱的撒着狗粮。随后二人约定在外面，将军称呼梁默为哥哥。看来梁默对将军宝贝的称呼已经默认。随后乘机车便要出发，梁默温柔的为将军戴上头盔，而将军柔情似水的拦着梁默的蛮腰。最后两人四目而对，看着对方相视一笑。路上将军紧紧的抱着梁默，只怕入夜风凉，梁默生病。二人一副你侬我侬。另一边面馆外，一辆大洋摩托停下，一道身影悄悄潜入面馆内。片刻后，将军二人赶回面馆。梁默看着擦肩而过的大洋摩托，莫名感觉有点熟悉。面馆内，梁默思索着，却不知角落里面定时炸弹已经开启，滴答滴答。将军穿越到现代，竟遭到雇佣兵追杀，还用上了定时炸弹。将军两人从警局回来，梁默把小黄鸭的睡衣递给将军。将军看着如此卡哇伊的睡衣，有点无奈。梁默的眼中充满笑容。将军看着梁默的轻视，容颜不由得看赤了。难怪会有烽火戏诸侯，只为博美人一笑，真美。随后梁默便让将军换好衣服去做饭。忽然梁默眉头一竖，随即把灯关掉。黑暗中，梁默小心翼翼的捂着将军的嘴巴，看向门外。将军看着近在咫尺的梁默，小心肝扑通扑通的乱跳，不由分说的便要吻上去。另一边，一个手持沙漠之鹰的男人从窗口翻入。梁默从黑暗中如同猎豹窜向男人，一个横踢打在男人身上，手枪从男人手中脱落，男人被打倒在地。透着昏暗的月光，男人有点诧异，梁默竟然和他们的首领长得十分相似。梁默告诉男人，难道首领没告诉他们自己的眼睛和腿是怎么废的？男人大骂这梁某这个叛徒，满嘴芬芳。另一边，将军有点愤怒，他的宝贝可不是别人可以招惹的。随后便呵斥起匪徒，匪徒趁机捡起地上的枪，对着将军一阵射击，都被将军险险躲过。看着墙上两个深深的子弹孔，梁默担心不已，而将军却想着，如若能将这等武器带回大汉，天子何愁不能一统四海。另一边，匪徒看着兄弟情深的两人，接连又是几枪。将军抱着梁默来回闪避，躲到角落之中。梁默听出对方已没有子弹，便要冲出去。匪徒狰狞看着身手矫健的两人，甩出一颗土制炸弹。梁默暗骂不好，
便让将军快跑。另一边，将军一个转身，稳稳地接住炸弹，抱着梁默。面馆周边人口密集，一旦爆炸不堪设想。随后两人便开始拆弹，梁默对拆弹并没有把握，深情地让将军离开。将军宁死不从，气氛逐渐压抑，两人内心紧张。最终两人安全度过这最惊心动魄的时刻。炸弹排除后，死里逃生的两人舒了一口气。安静的房间内，两人听到了滴答滴答的声响。梁默暗骂不好，难道还有一枚定时炸弹？将军梁默二人遭到刺杀，排除了一个炸弹后，将军听力惊人，根据滴答的声响，梁默断定还有炸弹。将军顺着声音方向，很快找到疑似炸弹的盒子，拿给像无头苍蝇乱找一通的梁默。梁默眼前一亮，随即对将军还留在这么危险的地方而愤怒，将军却无所谓的要同生共死。梁默看着还有10秒倒计时，低吼一声，拉着将军手腕向门口狂奔。将军不再隐藏实力，单手抱住梁默的腰身，将轻功运到极致，一息之间数10米。冷风从耳边呼啸而过，梁默不可思议地看着面前男人，无视重力就太不科学，来不及多想，将军把梁默扑倒在地。等了片刻后，将军有点疑惑，怎么没像电影那般爆炸？梁默有点愠怒的让将军起来，暗骂将军报上瘾了。将军羞涩的面红耳赤。随后寂静的夜空传出诡异的儿歌，墙壁上被喷溅满是红色的液体，炸弹中间是白色纱裙的娃娃。诡异的是娃娃与梁默的脸极像。梁默在将军的搀扶着拿起娃娃，看着上面绣的 F 我的爱。游戏开始，屠戮。梁默愤怒地将娃娃捏得粉碎，浑然不顾被塑料碎片割破的手掌。一旁将军上前握住受伤的手掌，放在面前前轻轻吮吸，不满地斥责梁默不知保护自己。随后将军便说出一番唾液杀菌论。梁默看着吃自己豆腐的将军，无奈将其打发。将军沉默地看着墙上血红的液体，回想着那个带给他阴暗和血腥的男人，像枯骨之躯一般，不过也是一颗被制造的棋子。随后将军回来，梁默莞尔一笑，问将军刚才怎么不跑，不怕死吗？将军告知世上也只有梁默一人陪他，是这个世上唯一重要的人。梁某心里美滋滋的，随后想起那个叫屠戮的男人，暗暗下定决心，休想伤害我身边的人。